现在有点咳嗽，现在用那个冰糖跟雪梨跟他熬一点汤给他喝一下。OK， 想喝吗？想。OK， 等着哈。今天上午去买了雪梨，这个冰。怎么了？干嘛？好了没有？好了，来，当当当当，噔噔噔，当当当当，蛋其实有热，没关系，怎么稍等一下，怎么怎么拿出来？拿出来的呀？我想办法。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，想吃吗？想吃甜。你小心不要推倒了。来，你吃，噔噔噔噔噔，你吃。好的。一点紧。好了好了。好的。OK，吃吃吃。如果这个考试好吗？肯定好啊，中国人咳嗽都喜欢吃这个。甜，是不是很甜？超级甜哈。甜。这就一个梨搞了一大碗。它这个梨子比较大。这么多，刚刚吃晚餐。烫不烫？不烫吧？没有多糖。没很烫哈。Sugar candy。冰糖。冰糖。Sugar candy。哦，冰糖叫 Sugar candy，早上我不知道。名字。你不知道冰糖的英文名字叫Sugar candy 是吧？对呀。我也不知道，我是查的。我在那个超市里面到处找半天，然后我我天天吃这个。天天想吃。天天可以啊，没关系啊，好吃是吧 ？OK。因为甜。糖的吃多了也不好。我在那个超市里面，因为我说Sugar candy，里面说软不知道是什么。我们名字有。里边名字不知道啊。然后我就附近找了一下子，那个售货员就说在这里，在这里我才找到的。你也找找。找半天。梨子好找，梨子就在水果区。这个冰糖不大好找，超市那么大。是好吃的是吧
OK，那明天早上呀，早晚都吃一点。好的。谢谢老公，我的老公粥，那个粥，这个粥，这个粥好哦，那个粥好哦，多粥，感谢我。应该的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怎么突然想到要表演一下我啊？啊？还在旁边说，那个粥我看这个好了，我看就这个，那个粥这个好啦，这个粥。就反正朋友给很多办法啊，看到我也想吃了。你也想去？来。不吃了，你吃，你吃完吧。好了，给大家说再见。有点烫是吧？慢慢吃。跟大家说再见。谢谢大家收看，谢谢大家教我们阿宽。谢谢谢谢。谢谢关心我。谢谢。很多粉丝朋友担心思密达感冒。对呀。没什么大碍啊，一直没有发烧。对呀。没有发烧就没什么大的问题。对对。就有些咳嗽跟那个鼻子有点不通。喉咙现在不痛了，刚开始感冒2天，没有。喉咙有点痛，现在喉咙不痛了。没有。因为那个药可能比较有效。好了 OK 了，再见，跟大家说再见。拜拜，再见。